哎、欸，嗯，哦、不，因为他们这样子，我们不能乱开玩笑，不能乱讲话，对不对？是一般是不能开乱开玩笑。真的，如果是表演性的话，是没有关系。哦，啊，那就哎哎，欸、你干嘛？请问一下，你是？我是女生哦哦，所以她是这里面唯一的一个女生，对不对？现在就让我们来看看卸下脸上妆的玉文到底会是什么模样呢？先换衣服，对，妆就卸完了。耶耶。哇，那为什么现在是可以的？是因为表演？以传统性的话是不能由女生来单演，那现在因为就是让女生也可以去尝试一种这种民俗文化。嗯，如果是以表演性来讲的话，嗯，就是让女生尝试看看。你好，贵姓大名？李永义。李永义哦，对，吼、哦，有没有常吓到路人，还是要赶场的时候吓到老人家？有啊，我们坐车子的时候，那个阿伯都会看到吓一跳啊。嗯，然后都会说：“不希望，不希望。”会蛇形，会蛇形哦。他们看到会蛇形。阿公阿嬷本来晨跑，后来变赛跑啦。他一定会吓到，是不是？就是玉文碰到的。对啊，我们就是因为早上要出阵头嘛，那我们是凌晨三更半夜就要开始画脸，那画完之后要休息，就会热啊，在室内会热，我们就想说，那大家到外面坐一下，然后大家就会玩那种那个 model 的游戏，有没有？啊、然后就坐着不动，嗯，然后本来就是一些阿公阿嬷在散步这样，哎，本来是散步，后来突然变竞走，后来一直回头看就变赛跑。再有钱也看不到的庙口传统表演。凌晨三更半夜就要开始画脸，那画完之后要休息，就会热啊，在室内会热，我们就想说，那大家到外面坐一下，然后大家就会玩那种那个 model 的游戏，有没有？啊、哦，就坐着不动，嗯，然后本来就是一些阿公阿嬷在散步这样，哎，本来是散步，后来突然变竞走，后来一直回头看就变赛跑。对啊，再次谢谢你们哦，易真轩的朋友。接下来我们要欣赏是凤鸣女子跳古筝。
嘛？你看 ，Oh my god！姐妹已经跳了20多年了。这一团你认识啊？认识的没有这么厉害哦，没有会叠的，只有叮咚叮咚，而且他们是家族事业是吗？你们互相的关系有六姐妹在里面吗？对，六姐妹。来举手，老大在哪里？老大在这边哦，打鼓的比较累一点。老二好，老三你是老三，老四老五老六，好，那其他三位是邻居哈，请的哦。哦，你真的看到哦，看他们的表演，突然觉得其实艺人没有什么好辛苦的，有没有？张赛伟，真的。对啊，他们还要这样倒立下腰倒着走，然后最后头还要摆在地上。而且重点是他们看得出来那个气氛之融洽，然后每个人虽然很辛苦，可是他们的那个脸上的笑容让你感觉到好棒好棒。而且大姐一个人当两个人用，潘宝金呐、这一位哈，哎呀，好酷哦！闲闲在旁边没事做，最后来就是身负重任这样子。可是我怀疑韩姐身上这所有的部位都是真的吗？她怎么可以支撑这么多重量？哦，你好啦，好可怜哦！你转过来给镜头看，身上都是脚印呐、有没有？大家都是踩着她的肩膀往上爬啦。请问一下，当初你是抽签决定到这个位置？没有啦，自愿的。就干完安尼哦，有啊，会听不？会去漏掉还是转掉不？没了，没有。我看我拄啊看你诶，苦力啊，安尼就很干咩？对啊，对，是不是？没有。啊，那你想不想就是换位置？我想换位置。很辛苦，而且我发现这里面还有一个小妹妹，你好，你好，来，中间黄诗涵，今年有没有8岁啊？十二岁，十二岁了。哦，啊你怎么会这样下腰这么能 Q 能 Q 哈？有练过？有啊，在哪练什么？平常体操吗？对。哦，我觉得他刚倒着跑的速度比我们正着跑还要快，好惊人呢。对啊，其实这个也要考一下碰狗啦，像这样子的一个我们讲的像女子跳的古阵哦，它也是在庙会有什么意义吗？问天寿兄啦，哦，天寿啊，你知无？这就是哦，有一种迄个我在传输啦吼，他哦听这个古镇哦，就是较早有因一组团哦，啊有一种镇员哦，啊甲因团员，所以因这个镇吼，未去哦，永远未去哦消失去，永远拢就这个。但是你问讲去庙会有什么作用啦？庙会哦，庙会是救人。庙会。卖鞋子是做的，卖血。你也讲到位去哈，官会哦，北会、庙会、庙会啦，庙会啦。好了，我请阿纪来解释啦。我来挑拨他，我来船长的女儿来解释一下。你讲这碰个会啊，都已经夹开啊。好，来，一来共，来。这个就主要是增加庙会的那种热闹气氛、喜庆，对对不对？然后像其实，在传统上，比如说敲锣打鼓，也可以赶走一些不好的东西嘛。对。但是我真的很想试试看，我刚觉得你们太厉害了。哎，有没有注意到他们是左摇右晃，可是都打得到呢？对啊，我刚刚有发现，因为不小心好像打到手了。对啊，左右打一下。